哎，谢谢。哇，葫芦鸡，葫芦鸡，谢谢。我们这个不是饭点来的，真是给厨子加分了。葫芦鸡要趁热，来吃。兄弟，鸡头鸡脖子，哎，有这椒盐，蘸一下。嚯，这整块鸡头都酥了。嗯，这葫芦鸡烤的不错啊。你都能看见这个脆壳，脆皮脆皮。你别，那这里放麻椒粉了，吃起来麻麻的。陕西版脆皮炸鸡，这个好吃。